有没有觉得我刚刚那段看起来很屌？你想要耍帅的话，好，那今天就要认真的好好学一下这一首，就是古本光的《候鸟》。那因为这首歌有点长，那我就先教大家前奏。那先讲那个调弦法，调弦法的话就是用上一次我教的那首去听的调弦，猪 A 猪 G A 猪 Open D。可是呢，它的第三弦要再降半弦，然后降到升 F， 然后听起来就像这样，听起来不会差太多。好，那调完之后呢，因为它一开始是用泛音的方式去表现，那听起来之前有人跟我说听起来像古筝，对，很屌吧？你拿吉他，然后这个你弹出来现在是古筝的声音。好，那一开始先讲泛音，泛音的话，它是一个物理现象，然后它只会固定出现在某几格上。那我先讲，就是简单的，就是第5格，听起来会有那种水晶音乐的感觉。第7格，到12格，然后后面也有啊。那我们今天先讲5、7跟12这3个格的泛音。那你要泛音的话呢，就要先把你的左手的小妞妞拿出来，然后放在那一格的琴眼上面。就是琴眼，就是有没有看到这个铜条，对吧？这个金属铜条，来手指放在正上方，然后呢，右手拨一下，那拨了之后呢，左手手指就放开。泛音出来，然后有一些方法。首先，第一个就是用拨的，然后第二个呢，就是你看到有些人就是把吉他当鼓，有没有？不是这样子，用拍的。对，拍泛音，还有一般拨泛音。然后今天我要讲的这个是点泛音。就是点泛音一样，反正你用拍的、你用拨的、用点的，反正位置都是在那个琴眼的正上方。然后呢，点泛音的话，因为很多人之前讲说他点不出来，好，点的话不是就是这样子点，是你要有点像拿鞭子去抽你的不是好，所以随便讲，就是那种按一下那种感觉，有没有？拿到马上抽起来。你想象把那个波多野结衣，然后绑在天花板，然后不是好，算了。好，首先呢，大家练习一下，有没有用中指比较好掌握那个力道跟那个位置，然后对着你的12格的那个琴眼，然后像就是那种感觉，有没有？那种抽一下，对着那个弦。当你点对位置，然后点对那个力道，然后那个速度的时候呢，出现这种很梦幻的声音，就表示好，你的泛音成功了。那接下来开始讲。首先，因为我讲说那个泛音的格子只会出现在特定的某几个格子上。那我们要敲的是第12格的泛音。好，那假如说我们今天要敲第13格的泛音，那我们要怎么办呢？很简单嘛，对不对？你13减12是多少？1嘛。所以我们呢，手指压着一格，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那我们的第12格就跑这边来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就变成在这里。那假如说我们要弹第14格的
那我们就再往下一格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那在这边。所以呢，就是你也可以用这个方法来制造就是不同的格式的翻译。好，那开始喽，进入正题。那接下来我们就点在第12格上面，第6弦、第5弦、第4弦。然后当你要点到第3弦的时候，你要记得，就是因为你的左手已经压了1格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接下来你要往后面推1格，所以变成我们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点的翻译第3弦的翻译，我们要点在第13格上面。然后之后1、2弦一样点在12格，示范一次哦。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呢，完整的话一次就是6、5、4、3、2、1、2、3、4、5弦，这样子点回来，示范一次哦。好，那刚才前面这个结束之后呢，拍半音，拍12格的，然后呢，先拍6、5、4弦，然后再拍1、2、3弦。那你拍的时候呢，维持习惯的中指，然后一样那种甩的感觉，我们拿鞭子，好。然后一样记得要打在12格的琴弦上面。好，拍完之后呢，下一个就是一样，因为刚才我们是一只手指压在第3弦的第1格嘛，那我们现在把它整个指型再加2格，变成说你的食指封住第2格全部，然后你的中指一样压在就是第3弦的第3格这样子。然后你点发音的时候呢，你的位置一样要全部往下，所以变成说你要点在第14格上面，然后呢，你的第3弦的话就要点在第15格。好，示范一次哦。这样子，然后结束之后一样拍2下发音，先上面6、5、4的，然后再拍1、2、3。那这边的话就变成。这样子，那这样子的话就变成说你要点6、5、4、3、2、1，然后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这样，会不会觉得很老舍？好，没关系，再一次6、5、4、3、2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。看完刚刚那边。6、5、4、3、2、1、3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。6、5、4、3、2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。好，弹完之后，这个弹完这个饶舌的，然后麻烦的、令人感到困扰的，就是这一段之后结束之后呢，你的左手就是不要那么急着放开，继续压着。好，压了之后呢，最屌来了。对吧？最炫，可是也最简单。你把你的右手的食指轻轻的放在你的12格的琴弦上面，之后用你的左手，就是把你的弦6根弦迅速的、暴力的，像把那个衣服给扯开一样，就会出现这个很屌的翻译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很屌的吉他古筝教学。
学影片呢，我相信大家一定都还有很多的疑问，因为这首歌的难度其实并不算那么的低，就是大家一开始学的时候，可能就是自学都会有一些小瓶颈在。因为点发音的话，你发音有时候点不出来，或是太小声，就是干嘛的，可能不完全是你个人的问题，有可能是你琴的弦距太高，就需要调整。那也欢迎大家把你的琴拿来听音乐，然后让我们帮你做一些保养跟维修的部分。那如果你对这首歌或是其他的地方有一些问题的话，欢迎到我的粉丝团留言，我们会尽力帮你回答。那欢迎大家一起来听音乐学音乐哦。